欢迎继续收听由喜马拉雅出品的《明朝败家子》，作者上山打老虎，演播紫金。《明朝败家子》第577章，神医朱厚照。一语惊醒梦中人呐、对呀、自己年纪大了，膝下也有一儿一女，倒也无所谓了。所以弘治皇帝并不太关注自己是否还有没有子嗣的问题。可是太子还年轻啊，他年纪已有16了，虽然还没有正式娶太子妃，可是从东宫奏报来看，太子早已临幸许多秀女了，可为何至今还没动静？子嗣在这个时代乃是至关重要的问题，毕竟穷人反正啥都没有，所以穷不过三代，三代之内也就自然被灭绝了。而富人家里有矿，必须得有子孙来继承自己丰厚的遗产，而对于皇家而言，这留下的可是一个大好的江山呢。因而在许多人看来，这皇帝子嗣是否繁荣更是涉及到了国本的问题。没有子嗣，皇帝就没有太子，没有太子，皇位就虚位以待，各地宗室就不免滋生出不轨之心，这是动乱的根源。更何况皇帝有子嗣，就可以早早立下太子，使太子接受系统的教育，并且在他身边凝结一个小朝廷，使他们可以在皇帝驾崩之后立即辅佐太子接掌大位。可倘若没有子嗣呢？皇帝一死，即便没有动乱，却又不得不从各宗的藩王子弟中寻觅入京来克己大统。别人家的孩子还肯承认你的宗庙吗？真肯为你这一脉上心的供奉香火吗？这涉及到的乃是至根本的利益了。从前没有人提起这个问题还好，现在既然提到了，弘治皇帝就不得不往深里想了。此时他深深皱着眉，久久不语。良久之后，他终于说，割了就可以。什么？方启凡深吸一口气说，没有什么问题，不是割了不可以解决，如果还不可以，说明没有割好，再割一扎就好了。这个牛必须得吹啊，毕竟这个手术没有一丁点风险，可对于这个时代大多数的人而言，这是思想上的问题，对于他们来说并不容易接受，身体发肤受之父母，而且割的还是那啥，这还算是完整的男人吗？方继藩无论如何都想试试，可没有皇帝的准许，这几乎是痴人说梦。而一旦太子若没有子嗣的话，且不说作为朋友，方继藩于心不忍，对方家而言，这也是至关重要的问题。朱厚照没有子嗣，而方家和太子的关系自不必言的，将来若是弘治这一脉的皇子克己大统，那么尽心辅佐弘治皇帝和朱厚照两朝的方家自然是功勋卓著，恨不得将方家供奉起来。可一旦是别人家孩子登基，就难免要除去掉某些影响了。譬如历史上接替朱厚照继承皇位的嘉靖皇帝，他是安陆王之子，进京之后第一件事就是大礼仪，除此之外放纵许多史官对正德皇帝进行抹黑。本来嘛，子孙后代都有给自己祖宗们遮羞的传统，可既然我不是你子孙，人家要黑你我管得着吗？我干嘛要花心思去管呢？正德皇帝名声臭不可闻，某种程度来说其实也和他绝嗣有莫大的关系，这是至关重要的利害关系啊！否则方继藩吃饱了撑的什么事儿不干，这些日子却天天抓人来割那啥吗？弘治皇帝依旧凝眉，再次不发一言。可不得不说，有了这一次被割的经验，倒是使他对方继藩的医术有了极大的信心。可是这终究关乎着自己唯一的儿子，一个艰难的决定啊。
良久，弘治皇帝说，朕乏了，你且告退吧。方继藩自知陛下还无法彻底的下定决心，便也没有继续劝下去，不急，迟早有一天陛下会比臣还要急的。方继藩退出蚕室，忙摘下口罩和护目镜，贪婪地呼吸着新鲜空气。朱厚照则在一侧傻乐，哎，父皇都和你说了啥了？面对朱厚照的好奇，方继藩正色说，陛下说太子殿下是个有孝心的孩子，只是碍于父子不好和殿下说。方继藩可不敢说自己正在打朱厚照那啥的主意，这种事情只能到了要切的时候才能告诉朱厚照。这家伙对男人的荣誉看得很重，八字还没一撇的时候可别刺激了他呀。既然父皇现在已经醒了，朱厚照的心情自然很好，此时他乐了，插着手哈哈大笑，父皇还是挺有良心的，没白救他一场。却在此时有宦官匆匆而来，心急如焚地说，太子殿下，定远侯，不妙了不妙了，太皇太后他老人家。其实这宦官还没接着说下去，朱厚照和方继藩便明白怎么回事了。太皇太后年纪太大了，任何一点风吹草动都免不得刺激了他。朱厚照忙说，老方赶紧。方继藩也没有疑虑，匆匆地和朱厚照赶至镇国府。镇国府里头显然又是乱作一团，陛下垂危，而今几乎每一个人都是六神无主，太皇太后已在众宦官搀扶之下平躺在榻上，大臣们在厅里像天要塌下来一样，个个脸色是难看至极。太皇太后如此，陛下又如此，这可怎么是好啊？刘建极力想稳住局势，他忍着悲痛想说点什么，而张皇后却只是垂着泪，此时此刻真的什么都不想去管顾了。朱厚照和方继藩风风火火赶过来，众人见太子一到，便见朱厚照大怒道，又是谁惹曾祖母不高兴了？是谁？朱厚照这个气呀，方才太皇太后还勉强撑得住，天知道受了什么刺激。无数人目光不禁朝那蒋御医看去，蒋御医吓得瑟瑟发抖，这怪得了自己吗？自己也很无辜啊，自己只是据实禀奏，难道还有欺君罔上不成？可此时他还能解释什么呢？却啪的一下跪在地上，哭丧着脸，臣万死，臣只是告诉太皇太后娘娘，臣对开膛破肚治病之事闻所未闻，久远的时候虽也有一些古今记载这些事情，可臣以为十之八九乃是以讹传讹，当不得真，臣万死之罪，臣不该这样的耿直，可是臣毕竟是世代唯一，这辈子饱览天下医术，实在是不敢欺瞒娘娘啊。他一面跪下认罪，另一面又为自己辩护，这事儿他也有苦衷啊，他只想说实话，毕竟作为御医却又是医正，怎么能骗人呢？其他几个御医也是面面相觑，想来蒋御医在太医院里也颇有些人缘的，一看蒋御医犯了大事，其他人也忙着下跪，臣等可以为蒋御医作证，臣等也没听说过开膛破肚之事，这太骇人听闻了，臣等斗胆进言，认为内伤关乎五情，其实动刀子还开膛破肚就能治的。蒋御医心中一松，有了这么多人为自己作保，想来就算太子殿下震怒，也不至于不分青红皂白吧。这医术毕竟不是儿戏，只是经过无数前人经验积累而出的，似这等开膛破肚之术与那修仙炼药有什么区别呢？都是江湖术士的套路罢了，我蒋某人作为正儿八经的大夫，
怎么可能为此等巫医之术作报呢？多多少少蒋玉瑜还是有自己的坚持的。许多大臣个个面如死灰，许多人似乎被蒋玉瑜说服了，他们脸色是越发的惨然。那么陛下显然是没救了吧。其实这一日许多人都紧张到了极点，整个人像一根弦一般绷得紧紧的，脑子里跟浆糊一般。现在突然听到这个，其实也来不及去思考，只感觉悲从心来，此时倒也忍不住捶胸跌足哀嚎起来：陛下人侯至此，何以至此，何以至此啊。这人也嚎哭，则是被情绪所感染，不少人也纷纷嚎哭起来，顿时哭声一片。张皇后还忍着悲痛呢，只是低气，却想不到外厅里大臣们却先哭了起来，一下子她再也无法抑制住自己的情绪，放声大哭起来。朱厚照有些懵了，他真正无法理解这等盲从的情绪。随即朱厚照大吼了一声：且慢着。哭声依旧，这悲痛犹如潘多拉盒子，一旦打开便再也难收了。朱厚照气急败坏地说：你们这些御医说的都很对，然而父皇已经醒了。突然之间所有哭声戛然而止，每一个人都一脸发懵地看着朱厚照。这啥意思？蒋御医一愣，眼珠子都要掉落下来。这怎么可能？这是巫医的手法，不是正宗的医术啊。他忍不住说：殿下，这是什么意思？朱厚照恼怒地看着一个个伤心欲绝的家伙们，气得跺脚，恼怒地说：本宫的意思还不明白吗？你们都聋了，父皇没死呢，你们这样嚎丧是什么意思啊？父皇已经醒了，现在病情十分稳固，谁再敢哭，本宫剁了他喂狗。醒了？所有哭丧的面容开始徐徐冰释瓦解，取而代之的是一脸的震惊。您刚才听到的是由喜马拉雅出品的《明朝败家子》，作者上山打老虎，演播紫金。